听能够使人放松，提高专注度，但是也有一些坏处。下列哪一个是听白噪音可能会造成的潜在危机呢 ？A. 降低平衡感 ；B. 降低空间辨识度。我的答案是 B。锁定，决定。声音有点闭塞哦。对，等太久了，降低空间辨识度怎么说？对，因为你一直在那个氛围的环境里啊，不管下雨啦、海浪啦、打雷啊，你会不知道你的那个空间迷失感会跑掉。对，你就会觉得说，我现在人在是一种麻痹吗？对，麻木了。对，你的那个视听感觉会不知道你现在人在哪里。接应揭晓，恭喜答对。